情为不得应啊，10年了讨不到苦痛的能长究竟，想想有点不甘心。鸳鸯湾烧好的，我刚要去上鸳鸯湾，一只火锅全都来爆破在了。我可劝爆破在嘛，再劝一只。谁是没家子做？后院教官自家去干。哎，原是寻不出家子做哦。家是做个做。阿公哎，我要一只不相识来不相做，帮子龙来帮子龙，帮边爱帮边帮，名堂就叫鸳鸯尊。亲自毛做媒落做，世上哪有鸳鸯座？阿公啊，到我鸳鸯湾那烧不起来个。哟，家倒变得聪明到这。哎呀，阿公哎，我搿先上山做好嘞。哎，我冲冲看，阿生啊阿生，阿生啊阿生啊。哟，倒是刚刚一声，搿是还样3样东西呢？阿公哎，归日当地山呀当地，点得来啦手光里，弄两只手指当着肩，把侬阿公可扛东啊西。塞进来啦小金里，肚肚起来好看哪里？我这样东西做人，阿公啊，侬把我当作是不错啊亲。哎呦，搿两个倒是亏心不是那么点实在。阿公啊，搿4样东西非自家做的啦。侬告诉我，你是到究竟姑娘到去忙得来的？我忙得来呀！侬看见不看见？侬忙得看见侬了呢？哎，我是去忙得来的，搿侬自家做啥？做啥让侬的面孔？侬面孔，侬的面孔，侬面孔，好的，好的。那两人用黑心啊人，虽然不敬，独在法令，要做事体，侬推我身，要赚便宜，侬抢我身，自家不会做么就去转后门，从今后不要动我，算不清么，老实相信官要两算独大啊妹。生意了，弄只老狗，弄得我爬出来。只听外面闹吵吵，为啥骂我10年呀了？站我生10年牢了，到我生10年牢，哪个3块牢？你斩杀我这黄毛毛，侬赔我黄毛倒罢了，实不赔我黄毛，不会放过了10年呀牢。这条侬这黄毛毛，侬不该骂我10年呀了。这条侬毛毛没啥个大不了，赔侬一只断船毛。我这不是断船毛，泥船毛也不是泥船毛，单层毛不是单层毛，那么双层毛也不是双层毛，鬼虎毛不是鬼虎毛了。难道为变金丝啊毛？吹得对嘛，吹得妙，一点不错是金丝毛。
今朝我们夜到为的通元宝，徽州朝奉全国宝，通天万古3000雕，3000条铜锭我分马条，还是五只毛毛好，侬今朝不陪我铜锭3000雕。哎呀呀呀呀！我卷卷铺盖到哪里来过啊？郎！哎呀，三卡了，三卡了，弄卡点出来，弄卡点出来！哎呀，三卡掉！我要找弄卡点！哎呦，弄好在不在？那个奇瓜掉个毛毛去沾沾身，他现在上门要问我要3000条铜锭，弄去不赢，弄去不赢去哦！我不是我沾湿，我沾湿我沾湿个啦！真的？哦，那张叔到俺屋里向来哭洞，30个毛毛吐7块含香，张叔哪个一副头沾湿嘞？我啦是帮你去逛逛掉个啦。真的不是侬带我，赶侬进去，赶侬进去。耶，搿30个毛毛倒帮助我个头忙在，那这老狗爬进去不爬出来在啊？30步，来，陪我妈妈，好个，不陪我妈妈，我不肯吃过，好个。回来，30步。我真噶倒有桩事体要同侬商量等在。哎呦，像侬这个12点往往有事体等我来商量。事情是嘎嘎的，我想讨九斤姑娘。要是伊肯做我的3房媳妇，我就不侬10两银子，项目买包了我的身上10两银子，嘿，当我再加侬个5两，搿场项目起码么30两，30两就30两，多来等动，东头复杂，西头总要杀过的嘞。像陈二老搿种介个人，媳妇要有铜锭，落得一个啊！30步，我先拨侬10里。那世人之爱，照书奉上，一言为定，一言为定。只要我擦啦2把刀帮侬讨到九斤大牢，只要讨到九斤牢，3步田地苦包牢，奇瓜雕前面像木头，10年牢后面去做事啊！只要铜锭银子多，我们来一步上为国啊！那，不追不到，一追许多。哎呀天啊，地呀，弄个海底娘在张天宝啊！小辣子，小辣子，来，侬看见过哦？我搿只毛毛啦，不是3块老展示过，是个海底娘个张口洞展示过。我又没讲过张天宝展示个咯。侬自家讲，侬是外头叽叽喳喳啥人啊？站在我身张天宝，你站上我这金丝拉毛，我这金丝毛，一夜夜为我三声毛，清早起来白毛毛热，比黄毛毛，夜到晚为晚黑毛，跟日里为得干净哟，夜到为得通元宝，徽州朝奉全国宝，铜锭万古3000条，啊
弄今朝不为我动的3000条，院里高府里高，月官衙门我长包包，月官太太我想好，跟你都亲亲我一我都弄，落对虎气朗朗叫，一根那条金章头，拖到公堂把屁股靠，一只太阳手干了，手到了头上出青草，手得弄屁股烂骨掉，拖动那个17刀，有得动啊的弄啊5人帮。我说头子这头子嘛，哈里为边境事嘛，我是手里做土皮哑巴，成功多年苦冬啦，手上我里苦冬加上刚早晚我连我阿囡平平凑凑都卖掉，铜钿不值3000吊啊！弄今朝了赔不着弄点3000条，我都弄到府内衙门去开呀！就瞎子，都往我下呀！坐，三十步，坐。生意的王啊，我真是不晓得了，我可是毛毛啦，把个张口洞3个2个月都来摘上来呀！哎呦，三十步，来了外面难看我，哦，理想起高。哎呀，张师傅啊，侬真是手里向不长眼睛，侬好摘不摘那个奇瓜雕个毛毛去摘动，奇瓜雕个人侬弄得可以啊！我啦是真心真意哟，只要侬拿那个阿囡派拨我做第3房媳妇，奇瓜雕个3000条铜钿，没我来多。我阿囡个事体要问我阿囡自家哦。那，侬真是个呆子糊涂个七窍不通了啊！那像12点王搿种个人家嘛，侬当着金丝灯笼，搿做不到个呀啊！侬发答应啊？好，发答应没办法了，吃光是吃。阿囡三十步啊，侬拉外调到哪里去啊？吃光是吃。外调办啥法？问那阿爹自家。阿爹，做啥？阿囡，我老一只毛毛官身被晓得嘞，要叫我赔3000吊铜钿啊！我赔不出，拉我吃官司去。搿只鸡瓜调到里的，干嘛12天我来做啥呢？哦，伊讲3000的铜钿问伊来同，就是要侬陪拉做第3房媳妇。鸡瓜调上门做刚康，12天王来做何事嘛？一出条件一条，随时要讨我究竟啦，其中一定有蹊跷，各上项目只好。阿囡，侬为哪不过阿爹，伊是骂不过谁为了，打不过谁为逃，弄着破衣办不好，侬快我来教训搿只鸡瓜掉。九金姑娘，那爹个事情我已经同三师傅讲好懂在哦。三师傅，侬先回去好在。3000条铜钿没我来投，好个，不好哪个？好个，妈，12天王，这样想就弄个好意嘞。不客气。手机跟我，好个，手机跟我。好个。三师伯啊，俺们这里也说你要见面个，这样子大吵大闹嘛，像啥个样子啦？人家里来讲，真理嘛只有一条。往里嘛也17、8条，三师伯啊，俺们有的讲理来，说来讲。哎呦，到底是究竟姑娘了，讲起个闲话是有道有理，所以啊，啥人要是讨厌做媳妇啦，真是前世修来个好福气啦啊！三师伯啊，是不是俺爹多弄只毛毛头来杀掉啦？
哎呀，是个呀，我是几年的新秀啦，养这个新乖猫猫、宝贝猫猫，把那阿爹是个2个月多都来栽上了呀。三师傅啊，毛毛嘛总要陪侬的，跟侬讲俺个东西也要弄弄清爽。那我讲过那啥东西啦？那以你那女婿来入客，侬没啥背吃，到俺屋里来客气着王妈有不有呀？哎呦，遇过，哦哟，一斤多俺重呀！侬3000条里向看好嘞，看不完个。各位一只对，对了，都还不侬。各位一根秤。哦，一根断钢秤呀！哦哟，不好用在啦，鲜花都看不出来在。那自家打洞啊，自家50斤哦一敲，搿100斤还是个一敲，关掉嘞。各位一把好枪嘞，一把破枪啊！哦哟，给你一个碗汤的喏，伊喏自家哆啰啰啰啰，哆啰啰啰，哆啰啰啰，哆啰啰，我碗掉吃掉在啊。各位一棍饼嘞，饼我烧火烧掉了呀。烧火烧掉，哎，烧掉了。哎呀，三师傅啊，别样东西我是不要紧的，这棍饼我是一定要玩的。跟我玩侬子新个好嘞。跟侬玩过3个字的呢3字，不是3字，但是不是但是，早亲不是早亲字。那这样不是，那样不是，难道未必输不掉？谁道真谁道，一时不错是输不掉。侬3嘴，侬7嘴，输不掉。侬哪里来啊？侬哪里来的？我个诸位齐上，条条担子向我跑，送石车追到一场上，从月亮婆婆接香桃，送来一根烧不掉，东厂西上上，发牢上了好枪兵啊！刚好一部好枪谁曾帮？好枪徒来没一机关，以我亲自逼我盘。好枪徒来没一机操，以我萝卜为边用。好枪徒来没一机对。一碗青丝比碗酒，好枪过来一记枪，枪子关对你也是样。呼哈将来起来不响，早起早早都早，王若你却不尊长，给我如此吹两样，如果与那汉菜光啊，大有美情长。好枪过来唱一唱，一唱也是7分了，7分啦了。多做真多做，我辛苦自家讨。啊，就算能够收不掉啊，吃不来我这金丝猫。我不好枪市场上，会在长风吹过包，铜钿万古6千条铜钿我分马掉，陪侬一扎金丝帽，铜钿4千3000条，侬陪我个叔婆你吹掉，6000条铜钿是分好少，3000条铜钿图来找，凡是前些到罢了，侬3000条铜钿发来找，我带侬到中家市场去跑一跑，前来说叫来一堵道，起早鼓掌插工长不高，我要侬了中年前来回答，我在告诉侬这女头脑，头子毛硬说是金丝毛，
官场门来做港口，说得大家辛苦忙，官贼弄着鸡瓜雕，弄着好，一里严高8万套，夜里时速在破庙，东乱西北四次飘，不弄大屠戮，弄得四岁命啊了。不得了，今朝帮着做好了，伊个看在比我好，这场项目不好哼，叫上30亩鸡瓜雕，弄着毛毛我知道，先称玉骨将老老，一只黄毛毛，一股上午2只毛，弄是里皮有大套，错了，一只黄毛毛，哈里卫兵进4毛，是哈里卫兵进4毛。叫这夸你像个乱毛，弄得我到地里说叫呀叫。不好叫个。家生姑娘究竟郎，我这不是金丝马，侬啊不是舍不得，大家都来呼啊呼呀。弄这不是金丝马，我更是真正的说不你吹掉。我眼睛不要脸嘎嘎，还我一张黄毛啊，天生不要脸对对，还我一张宽腿腿，上家不要脸等等，还我一根断钢绳，头皮不要脸早早，还我说不你吹呀呀。这光是侬要我靠嘛，侬想到来慢慢教。侬不要动过我，不是，我是帮你哦。侬为究竟讨不到，侬叫我上门向我讨，侬想拉么拉不掉，还不与我去讨不？姑娘想来为人好，侬是不是鸟意这一道？叫上帝王啥年了，侬真为宽风使徒做好了，侬是有理有理称呼好，有道有理才好讲。事故到婚姻要良好，家也好，侬为啥鬼鬼祟祟傻胡腔？做刚是侬叫伊靠，么想我是侬上门好。今朝哪讲我不讲，我的那道总家是当去开呀叫真。姑娘啊，我的侬心灵说要好，我不该上一个圈套做工啊靠。姑娘啊，侬好比马子5句放上，是不是让我这一招？下趟呀，不要做刚康，各自教训不算小，下趟再不管做工啊靠。我还侬真办遇不到，下趟再讨就分啦娘。不靠在，不靠在，不靠在啊！侬还讲10年了，我个女的那么从此不弄断送掉，不出门头弄想到，而上人子我还是有。
我还想要问侬那位12对嘞？我喊上了人子不来找，总把事到弄起呀！报弄，切！不弄，快！生意老个